这个地方呢，刚才张三英有提到说虚生浪死，那我们学佛人呢，我们一定要明白为什么祖师一再提醒我们说虚生浪死，你必须要去体悟这个虚生浪死，你才会回头。莲池大师有开示啊，万般将不去，唯有早念佛啊。这里面有六大点，我觉得非常的好，所以我公路出来呢，跟大家分享这些经济呢都非常的好，我们应该把它背诵起来，来一直连着这样的开示来修行，那这样我们道义才会成就。第一点，连着是说，如果是万般将不尽呢，人生所有关节、金宝、屋宅、田连、饮食、衣服、完好，乃至于娇妻爱子，无常到来，哪一件是将得弃者？好，我们一段一段的来。林大师说，什么叫万般将不弃呢？你人生所拥有的观念，不管你贵为帝王之尊，或者是宰府之相，当到总理、行政院长，或者你拥有金山银山这些珠宝，或者你有屋宅，就是我们现在讲的豪宅，你有很多的稻田、田连、饮食，你很多华丽的衣服，还有你很多珍贵的古董字画，玩闹就是古董字画，你的爱车、宾士、宝马啊，古代就是这个骏马嘛，现在的就是玩名车嘛，啊，你的名贵跑车啊，鹏驰车、宝马车，这些玩号，乃是你最喜欢的娇妻爱子，当你临命终的时候，一命呜呼的时候，无常到来，哪一件是将得弃者？哪一件你可以带走呢？哪一件你可以带走呢？有一次过年啊，我接到连友电话，说叫我到台北市的407的大直啊，有一位义警的中队长啊，在家里死掉了，过年死掉了，叫我去助念。我到他家去啊，他就靠近40啊，这个大直那边都是豪宅区啊，别墅特区啊，就是笔直的宽敞的这个马路旁边啊，有一栋豪宅。我进去以后，那位主人呢，冷冰冰的躺在客厅的茶几上面，没有半个人给他助念，旁边也没有亲人，亲人通通跑到楼上去了。那我一到以后呢，我就问呢，为什么死掉呢？是因为过年前大家都希望家里清洁大扫除，他就是在客厅啊，这个茶几上呢，要去擦那个灯饰呢，啊，可能家里的灯饰太华丽了，太名贵了，一不小心呢，梳子坠空呢，摔倒在自己的平常接待客人的这个客厅呢，就摔死了，一命呜呼了。可是我去助念的时候呢，跟他开示了以后呢，要将他放下。因为他担任义警嘛，中队长，义警是我们警察的民间组织嘛，协助警察维护治安嘛。啊，我就上去告诉他妻子啊，跟他小孩说，为什么你不下去帮忙助念呢？啊，你爸爸是你们家的主人啊，对这个家付出贡献这么多啊，这个时候最需要你们帮忙啊。他说不是，他现在已经变成鬼了，我们不敢下去了。恩爱夫妻一笔勾啊，这里讲啊。娇妻爱子无常到来，哪一件事你带得去呢？只有你一个人走啊，没有人跟着你走啊，这叫万般将不去啊。这是讲你的所拥有的福报，你的医报翻进，没有一样你带得走，你必须去认清这个事实啊。第二啊，如果是我有业随身呢，人生所造诸贪嗔痴业，挥礼奸淫，自意宰杀，为子逆父，为臣欺君，克众成家，
因睹骇物，种种恶业无常到来，这都紧紧随着你者啊。林大师说啊，什么叫业随身？人生所造的这一辈子里面所造的所有这些无量无边的贪嗔痴业、身口意业、非礼奸淫、女子任意的恣意的宰杀这些动物生命，为人子的不孝顺父母、忤逆父亲，做部属的、为人臣的欺君啊、欺骗君上、欺骗领导啊，克重成家啊，因毒害物啊，阴险的毒害众生，造这些种种的恶业，无常一旦到来啊，只有这些恶业跟着你去啊，紧紧的随着你走啊，到阴间去啊，到地狱去啊。这是第二点，这叫唯有业随身。三，既然如是，若不猛醒回头，改恶从善，洗心念佛，岂会徒得人生虚生浪死？苦哉苦哉！这个地方就出现虚生浪死了。啊，既然你要认清这个真相，那你为什么不猛醒回头呢？为什么不断恶修善呢？为什么不洗心念佛呢？很难得得到这个人生，你为什么错过的呢？虚生浪死啊，人间空着一回啊，人生难得今已得，佛法难闻今已闻，此生不向今生度，更向何生度此生？你不利用这次人生的机会好好休息，你等到哪一世呢？苦哉苦哉，莲池大师说：“苦啊苦啊。”第四，我观世人个个皆好念佛，今三等列之，一者即贤人，应当无作无业，一心念佛；二者半贤半盲人，应当淫事已毕，即便念佛；三者即盲人，应当忙里脱险，实念念佛。你那是多慈悲啊！他分析给我们说，这个世间人啊，可以给他分成三等人。每一个人都适合念佛。第一等人是你太闲了，啊，人好，命又好，环境也好，享受清闲，不愁吃不愁穿，啊，这极闲之人，这好命人啊，应该不分昼夜啊。你要一心念佛啊，这么好命，你在那边浪费生命享受福报，你还不好好念佛，应该不分昼夜努力一心念佛，这是一种人，第一等人。第二等人是什么？半闲半忙之人啊，说工作呢也不会很繁重，说生活呢也不会很紧迫啊，还是有一些空闲时间，叫半闲半忙的人。他说：“这样的话，你要把事情做完以后，就赶快念佛，淫事已毕呢，即便念佛。”第三种人呢，急忙之人，为了三餐啊，为了家衣食啊，为了家庭的生活啊，劳碌奔波啊，这急忙之人啊，为生活所苦啊，那怎么样？要忙里脱险，实念念佛，你就用实念法，要忙里脱险。事情做完以后，找个时间要好好念佛。莲池大师分成这三等人，那你是属于哪一等人呢？大部分一般都什么？大部分都是第二等人，半闲半忙人，应该怎么样？事情做完就要念佛。啊，那像我现在已经退休了，在学讲经呢，那时间很充裕，极闲之人，无作无业，要一心念佛啊。啊，那第五，又富贵之人啊，那接下来连他就又开始细分了。又富贵之人，一路风止，正好念佛；贫穷之人，安贫所分，正好念佛；有子孙人，得
舍忍替力，正好念佛。无主生忍，心无牵挂，正好念佛。无病之人，身力康健，正好念佛。有病之人，知死不久，正好念佛。聪明之人，通经达理，正好念佛。愚钝之人，无杂之见，正好念佛。一要言之，天上人间，四生九有，皆当念佛。你看，林大师跟你分析，世间所有的人呢，大概不出这几类，甚至三界众生也不出这几类啊。这个四生九有，四生是什么？卵生、胎生、湿生、化生啊，这四生六道啊。那九有是什么呢？四生九，九有是什么呢？九有就是三界：意界、色界、无色界。意界呢？五气杂基地，色界呢？它四禅，离生喜乐地出禅，二禅定生喜乐地，三禅离喜妙乐地，四禅舍念清净地，这叫色界四禅。那五色界里呢？是空定呢？空无边处地，是无边处地，无所有处地，非想非非想处地。这样加起来是九地，就叫九有啊，这四生九有啊。我们来解释刚刚这段，林子大师说：富贵的人啊，你这辈子有福报，前世有修啊，前辈子有做财布施啊、法布施、无畏布施啊，所以这辈子得到富贵之身啊。那你要把握这个因缘呢，要学刚才讲的张三英呢，当宰相呢，他也去学佛了。最后悟道了，你一路风足啊，衣食丰足啊，福报现前啊，正好念佛啊。那贫穷之人呢啊，前世没有财布施啊，不能够护持三宝，所以呢，你贫穷之人呢，必须要明白因果，要深信因果，学圆了凡先生，安贫所分，最后改变命运。也是正好念佛，你念佛呢来消业障。因果大师说：“结成自可转凡心，念佛方能消宿业。”你要遵照印主这样修，你就可以怎么样安贫乐道，而且谨守本分。啊，有祖孙人得人替力，正好念佛，你祖孙满堂。啊，无后顾之忧啊，家有传人，你应该感到诸子感恩呢、啊。有人能够跟你分忧分恼啊，你正好要必须要赶快念佛。无祖孙是无祖无孙啊，没有祖孙的人了无牵挂嘛，你心里没有任何牵挂了，把一切的身心世界交给阿弥陀佛去安排啦。那正好念佛啊，你不要担心说，哎呀，我家没有香火可以传啦、啊，啊，到处去求神问卜啦、啊，反而把念佛忘记了。所以心无牵挂，你正好念佛。那无病之人呢？啊，你健康长寿啊，身体没有疾病啊，身力康健，身体健康，正好念佛。那有病之人呢？你知道自己呢？啊，至死不久，自己知道这个命已经保不住了。啊，那么既然保不住了，就必须要放下这个身心世界，正好念佛，求生极乐。那聪明的人呢？你通经达理，啊，你通达经典，明白事理，那正好念佛。那愚钝的人呢？他心念单纯，啊，愚昧他愚钝嘛，比较钝钝嘛，他心念单纯，没有什么邪知邪见，一叫他就肯学，那正好念佛，像郭罗匠一样，啊，他无杂之见呢、啊，地显道法师一教他就念佛，一念三年站着往生啊，这正好念佛。一要言之呢，天上人间，四生九有，皆当念佛。
你老师说，那这样讲起来，天上异界、色界、无色界、四生九有的众生，通通该念佛啊。第六点，念老师说，奉劝世人，何不趁此四大未作骷髅时，早早念佛？只待万般将不弃，唯有业随身，懊悔无几了也啊！他说，我们利用这个四大还没有分离的时候，还没有变成骨头的时候，啊，还没有进入骨灰塔以前呢，赶快早早念佛啊！不要等到万般将不弃，唯有业随身的时候，后悔都来不及啦！啊，这一段念大师的开示的非常的好。很适合虚生浪死的最佳注解。我建议各位把我今天分享这一段万般将不弃，唯有早念佛背起来。那我相信呢，你念佛功夫一定可以成就。